竟是婚礼还是演唱会现场，柯震东、王子邱胜翊、坤达日前在萧敬腾与经纪人 Summer 的婚礼大跳星期五晚上中的16蹲，柯震东隔天却在 Threads 发文透露自己腿酸到一个不能起身，还向坤达喊话：“干嘛叫我上台啦？”随后坤达也现身留言：“谢谢你陪我，爱你哦。”没想到柯震东再回复：“我也姓柯。”两人逗趣的互动掀起话题。 萧敬腾不仅在自己的婚礼跳了16蹲，也独自献唱，还和周兴哲同框合唱。连哈林、庾澄庆、古巨基等人也上台开金嗓，让现场的亲朋好友大饱耳福。